等我做好。能不叫青花果到哪都没。这个啊。捡捡去。熟的吧？鸡蛋呢？啊？你怎么办？这不是你怎么的？这不熟的吗？哎呀，什么熟的？你瞅瞅，是吗？是不是熟的？啊？是熟的。这鸡蛋怎么没有熟的？放开，尝尝，拿筷子。熟的。哎呀妈！你看我看看。熟鸭子，熟的。啊？你爸给他瞅，我说这熟的。是就那一个熟啊？不能吧？不能吧？都熟的。哎呀，还熟了呢。真假？您相信？还有多少轱辘贝呀？多少呢？嗯。啊，你知道吗？嗯呢。多吃点这玩意好。哎，好，我说小，今天我媳妇把这看家本领拿出来了啊，做个鱼香肉丝，拿手菜，看现在做的怎么样。上夜了，在这大哥。小龟啥？嗯。就是啊。买梅片就切了。啊。怎么回事？你做饭不跟正事似的？你会做饭？嗯。你有没有勇气吃一下姜？吃姜。嗯。我尝尝。我不比你那么大。妈，我记得那小碗里有点葱花呢。有。啊，有。给你，正好你搁锅里去。我才想着这就有油了。拿这么多呢？啊，我妈说给你拿点花椒粒。这个我家有。家剩可多了。我看你种的八角帽。搁红帽了。啊，不搁红那啥呀？啊，一套也搁红梨子的。是吗？做的八角帽做的好看。那会我都拿到手比了半天，人家给你搁的。什么意思？嗯？什么意思？啥意思？饿了是啥了？就看这里啥了，你大舅我给你做一个啊。快了啊，就20分钟吃饭。万一要着我调着玩意儿，那不能吧？悬了。这倒里得了。倒里头有米，没上去。我使大劲它，它没事。看看看干啥呢？小手一样。嗯呐。反正他不在家，我好做的。吃。干啥呀？没事，磨耳。磨耳啥？磨耳炒的时候基本都会沾水。最后一步啊，秘制汤料。这汤料可也久远了，从秦始皇那边传下来的，一直传到现在。弄远的。传女不传男呢。要说秦始皇还挺，这要说秦桧。有点不好。那秦始皇、秦桧他俩是一个吗？不是一个朝代。我就说是一家人家。都是那一个秦，但是不是不是一家不知道。啊！我说你家啥姓秦呢？这个。那他爸姓秦，他就姓秦。好像两个老祖宗的。这小子你看穿他戴他老爷的帽子。行了。行了，出锅了。嗯。给我端了，你瞅瞅。你咋端？咋端？搁手端呗。你这得搁两个手端，你看我搁俩手了吗？对。来，吃饭。来，吃饭来。快点呀！过来。吃饭了，你看。呀，咋还没有？你老姨手艺咋样？吃吧，闻着都香。闻着都香。吃吧，秦始皇跟他孙女。我
肉锅包肉吗？腊肉吗？这锅包用吗？在哪儿呢？你先糊弄我。先糊弄你。啥呀？不用了。一，待会儿。哎，这么烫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刚给锅里盛出来。他可愿意吃咸蛋。我这还行。你咋吃？我大姨腌的可好了。嗯。给很多白糖，那那个饭了就白糖了。没个盐呢。